大家好，又到了兄弟连教系列课程时间，我是非著名讲师威哥。家中再有，不如威哥在手。大家好，我是小白。好，今天呢是我们这个第31讲是吧？这个宿主深入的这个第二小节，好吧？对。那第二小节里面呢，我们来一起来分析一下这个宿主在内存结构当中的这个。这个情况是什么样子的？好，这是一个深入要进行理解的一个问题了。哦，好吧。嗯那小白对内存有概念吗？嗯，内存条知道是吧？嗯嗯，这个内存是用来干什么呢？知道吗？嗯嗯，不知道是吧？嗯，哎，看来你不是学计算机的是吧？学计算机的就应该知道这个内存啊，应该我们知道啊，电脑上应该有一条内存条是吧？对，对吧？内存条大家应该知道，对吧？知道。那内存条用来干什么的呢？就是用于临时存储数据用。临时。哎，临时存储数据，就是说你开机的时候，电脑在运行的状态下需要用内存是吧？哦。电脑关掉了，内存条就没用了。哦。对吧？那就没用了。那也就是说，内存用来干什么呢？就在程序运行的过程当中。所有程序啊必须要加载到内存里面啊、哦、内存里面，然后 CPU 从内存中去获取数据、哦、读取数据啊，是这样一个。也就是说我们可以理解为啊，这个啊 CPU 是就中央处理器嘛，是吧？嗯，要运行一个程序，那个程序在哪儿啊？程序是不是装在硬盘上啊、哦、对吧？它需要从硬盘上呢把这个程序啊是不是读出来啊，对，加载出来啊、嗯、那中间会产生一些数据是吗？对，这些数据存在哪里呢？就临时的存在那个内存里面、哦、哎，存在内存当中、哦、哎，是这样的一个临时存储数据的地方、哦、所以任何一个程序想要运行必须要用到内存，对吧？必须用到内存。好，那咱们这里面分析的这个内存呢是一样的，就是我们在创建这个宿主的时候，这个宿主在内存当中是如何存储的，对吧？ Java 当中是如何去、啊、分配这个内存的、哦、好吧。 OK， 现在我们第一天啊提这个概念是吧，之前都没提过啊。对，我们先做一个这样的分解啊。那在 Java 当中呢，这个内存区域啊会分为很多块，不同的区域块、哦、哎，就像我们这个有一内存就像一个很大片一个空间一样是吧、哦、有一块空间，那空间一大呢，我们就需要怎么样，就要划分区域了、哦、某一部分用来干什么，某一部分用来干什么，对吧、哦、这我们通常的一个做法是吧。嗯，就这样的。那现在我们暂时先关注两块内容，其他的我们以后再说、哦、以后讲到再说好吧、哦、也就是说在这个Java里面的这个内存分配里面呢啊，在内存的这个管理里面呢，我们可以分成现在暂时呢说两块的地方，一个是叫占内存，对，一个叫堆内存。堆内存，哎，对、哦、哎，那占内存是什么呢？占内存就是就说占是一种数据结构啊，数据结构，哎，学过数学应该知道、哦、对吧？占是什么，是什么样一个结构啊？先进后出，先进后出，对吧、哦、先进后出，压占嘛，对吧、哦、压占就是啊，这个一层的往里压，就往里往上垒，对吧、哦、往上垒，是这个先进就后出，先进后出，这样一种数据结构，存储数据的一种结构、哦、好吧，这学数学应该了解这个问题、嗯、OK。 好，那么这个内存这一块内存结构呢用来干什么呢？用来存储这个临时变量、基本数据类型和这个引用类型、嗯，引用类型的这个地址存地址啊。也就是说如果我们上节课里面我们是利用了一个小白的这个从古到今各个女友啊，对是吧，这个宿这个利用了一个宿主叫 names 是吧、嗯、那这个 names 这个名字呢存在哪呢？就存在这个占内存里面。哦， names 存在占内存里面。那占内存的特点就是它的大小是固定的，大小固定，哎，对，这面存储进去的大小是固定的，比如你有多大的这个数据，哦，啊，存到这个占内存里面，而且它的这个大小呢是有固定大小，固定大小，对吧？哦、是有啊，相对固定大小。然后呢，基本数据类型是可以存在这儿，哦，哎，我们学的八种基本数据类型是吧？嗯，啊，临时的啊，指的是临时性的啊，这变量都可以存在这儿、嗯，也就是说它里面存的值呢就是确定的，是吧？确定大小的，哦，确定大小的。啊，就这样的，就相当于来说，它是一个比较小的存储的一个位置，哎，读取，那正因为它的这个存储的这个数据比较明确，
所以说呢，它这个存取的速度啊就比较快，读取速度比较快，是吧？就这个意思。OK， 这是栈内存。那么还有一块呢，是这个堆内存。堆，堆内存就是存储什么呢？存储一些不确定的，不确定大小的这个值。不确定大小。哎，比如说这个值呢，因为未来可能发生变化，是吧？发生改变，这个大小呢，开始呢还是不确定。不确定大小。对吧？不确定大小，是吧？它需要去临时的，或者动态的去给它分配，是吧？动态分配这个大小，那这个就是。就是堆内存，哎，就放在堆内存里面了，是这样的。那我们现在画出来这样一个结构，就是什么意思呢？也就是说，我们要去初始画一个数组的时候，初始画一个数组的时候，那这个 name 呢，这个变量名就是存在堆，存在栈里面，哦，对吧？变量名存在，变量名就存在栈里面。然后它所对应的，这些个数组那个具体的值是吧？这个元素，哎，具体的元素值，那会在堆内存当中开辟空间。堆里面开辟空间。我们刚才之前说的是数组的第一步是什么呀？声明。先声明，哎，声明一个 name 对吧？对。第一步，第二步是，分配内存空间。分配内存空间，对吧？对。分配内存空间的时候呢，是不是就是在就是指的是在堆内存当中分配内存空间了？哦。哎，先分配，先给位置先确定好，哦，对吧？位置确定好啊，就是啊大小给它确定好，哦，就这意思。第三步就是赋值是吧？给这个数组的每一个元素去填值是吧？哎，我们赋的值，比如说是啊，这个梦吗？梦吗？哎，我心中永远的痛啊！哎呀，说明这个伤的不轻是吧？是啊，初恋嘛。然后第二纯纯，是吧？纯纯，对。萌萌，萌萌啊，爱爱，爱爱，是吧？然后凤凤，凤凤，我的凤凤。哎，然后这是把这个数据呢，就存在这个数组里面，哎，放在这个堆内存里面。堆里面。然后 name 呢？name 这个这个变量是吧？变量名呢，在栈内存里面就会有一个指针，有个指针，指针在这儿，指针在这儿了，指向堆内存当中这个数组的叫守地址，守地址，我们这里面又有概念出来一个叫内存地址，内存地址，也就是说为什么要内存地址呢？就像你家庭住址一样，是吧？你家在哪，肯定有家庭住址嘛，通过家庭住址就可以怎么样找到我，找到你。对吧？找到你家去了，那这个内存中的数据呢，需要有一个内存地址，内存地址，对吧？来标识，然后呢，这样的话我们才能通过这个地址去找到内存当中的某一块数据，对吧？那这个 name 存储的实际上是什么呢？存储的就是这个数组所对应的这个地址，第一个元素的地址，第一个元素的地址就存在 name 这里面。那 name 的值实际上就等于一个地址，知道吧？就这个意思。那通过这个地址呢，我们就能在堆里面去找到这个地址所对应的这个第一个元素，对吧？第一个元素了，然后就可以找到这个数组了，相当于是，明白了吗？明白。哎，是这样一个过程。所以这里面给大家提出一个概念，就是栈内存跟堆内存。栈内存堆内存。哎，这是一种结构嘛？嗯啊，结构啊，数据的这个啊方式。OK。OK， 明白了吧？嗯，哎，所以现在这个那未来呢，我们还会在创建对象的时候，还会继续去给大家分析这个堆啊跟这个栈这样一种结构。所以现在大家先建立一个概念是，栈就是用来存储固定的这个数据的，固定的，有大小限制，对吧？哎，确定数据的，哎，确定大小的，确定大小，哎，就可以存到这个栈里面，比较基本数据类型。是吧？你定一个基本数据类型，那这个值呢，就是应该存在这个栈里面，对吧？存在栈里面，然后它的这个变量，各种变量名是吧？都是存在栈里面的，明白了吧？明白。就这些，所以是栈是存这些信息的，存这些信息。那堆就存一些什么？不确定大小的，需要动态运行的时候，代码运行到这一句才能确定它的大小，是吧？就应该是动态分配这个大小的，那应该存在堆里面。那相对来说，肯定存取速度要比栈要慢，对吧？要慢，所以这是两个，这不同的这个数据，两个不同的这个区别在这里了。OK， 这是栈跟堆这个内存，好吧？这是这样来存储的，一个对应关系是吧？一个对应关系。OK， 好，我们这个明白了没有，小白？明白，欧了，明白了啊。OK。
好，那大家呢先建立这样一个概念，后面呢我们继续反复给大家讲的时候，大家可能就理解的会更深刻一些，好吧？好 ，OK， 好，那个宿主啊，这个内存结构的一个分析呢，我们就先给大家分析到这里，谢谢大家。威哥在手，天下我有，下期再见。